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两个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的品牌是英文的，之前也修到过这个品牌的充电器。这两个充电器的品牌都是一样的，也都是给48伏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最高电压66伏，电流30安。下面就随便拿一个先通电看下是什么故障吧。通电之后灯泡有充电过程，然后再看到充电器指示灯没有亮，风扇这边也不转。这个充电器的指示灯是在这个小孔里面的，仔细看过这个小孔了，确实不亮。这个充电器的插头是这个样子的，不知道是给什么设备充电用的。而且这个充电器外壳特别脏，搞得我整个手都是灰尘。现在测试的是第二个，也是通电灯泡有充电过程，然后看充电器指示灯也是不亮。好的，现在花费了一点时间，充电器电路板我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充电器电路板上面也是厚厚的灰尘，而且散热片上面的 MOS 管还有整流桥更多灰尘。把充电器翻过背面就能看到故障点了，就是这个位置炸黑了。又花费了一点时间，现在我已经把电路板上的灰尘大致的清理了一下，要不然真的无法下手维修，搞得我这个维修台上到处也都是灰尘。接下来再来看回这个充电器故障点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里有一条铜箔都已经炸掉了，然后再翻过正面，看到小变压器旁边的这颗芯片也已经炸掉了一块了。接下来就先用万用表测量下看其他元件有没有损坏的，实际测量保险跟整流桥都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再来测量开关管，开关管也是没问题的。这是第二颗开关管，测量这颗也是没问题的。这里是后级的整流管，测量也是没问题的。测量主要元件都没问题，现在我已经把损坏的芯片拆掉了，并且还有3颗贴片电阻也是损坏了的。之所以把变压器也拆掉，只是为了方便拆芯片而已。现在新的芯片我准备好了，并且把后面断线的位置也已经接好了。接下来就把新的芯片装好，然后再来通电测试一下看。芯片装好之后，接下来准备通电，然后再来观察充电器的指示灯是否亮，可能这样看的不是很清楚。现在我另外换了一个角度，这样就可以看到了。然后再来测量输出电压看是否正常，测量 12.8 伏，电压没问题。接着测量前级主滤波电容320伏，这个也没问题。接下来再给充电器接上假负载，来测试一下看能否正常转灯充电。由于这个插头是这种样子的，我没办法接上，所以只能另外接了。接好之后先反加电压，然后再来通强电，准备通电。通电之后先观察充电器的指示灯，指示灯好像红绿之间闪烁，然后稍等一下看。等了一下之后，现在充电器的风扇已经转了。这种充电器通电之后需要等一下才有输出的。然后再看到负载测试仪这边显示的电压 65.7 伏，电流 1.8 安左右。测试都没问题之后，现在我已经把充电器外壳装好了。由于时间关系，另外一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就不展示了。现在这两个充电器都是已经修好了的。先来看第一个，现在通电之后可以看到充电器的指示灯已经是亮了的。接着再来看第二个，第二个通电之后看到充电器的指示灯也是亮了的。这两个充电器都已经没问题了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本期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